弟兄们，免费送媳妇了！姑娘都是京城发配的，大家伙可要走个面，一人挑一个，不然发配杂役处可惨喽。走个面倒是可以，但娶回家只怕会影响我拔刀的速度。你是不是傻？就你这熊样，出了兵营还能娶到媳妇儿？从末世传来短短2个时辰，我已经认清了眼下处境。原主本是尚书府1等丫鬟，主家出仕被抄，一路艰难到了边关，没熬过高烧，倒让我这缕一时之魂得了重活一世的机会。睁眼便是发配边关的身份，这开局够艰难，可上天既给我再生之机，无论前路多艰险，我都要攥紧活路。末世教会我，活命靠实力。左臂带伤，说明近期刚经历过惨烈的战斗且活下来了；身上旧伤不少，说明常年在刀口讨生活。但他下盘站得极稳，气息也稳，恢复力强，体质好。这身形，这肩宽，这力量感不错，就他了。这个军汉很合我心意。哼，一个个瘦得跟麻杆似的，风一吹就倒，指望他们干活，怕是连锄头都拿不稳。这次守城，他战功第1，我战功第2。战功我不如丰毅，但论脑子他比不过我。这些女子虽是受牵连发配，可到底出自高门大户，必是精心教养过的。晋升百户总级12人，按战功高低依次择席。老冯没兴趣，那我先开个头打样如何？选媳妇都不积极，真是个冯毅，你意如何？无所谓，随他。果然，这莽夫只会打仗。我现在只想建功立业，让家人吃饱，让封家摆脱军界束缚。女人娇气又麻烦，还费口粮，远不如银子粮草来的实在。我江金瑶要嫁，就要嫁最优秀的男人，绝不跟这群贱皮子去杂役处等死。既然枫叶弃选，樊林，那便你先选吧。此女容貌端庄，我愿领回去。果然，他选的是我。无论何时何地，我永远是最好的那个。江宁宇啊，江宁宇，你以前仗着1等丫鬟的身份再会办事又如何？到头来还不是只能等着被挑剩。他若毫无兴趣，甚至弃权不选，那我岂不是少了一条活路？不行，我不能急，现在要等一个最合适的时机。我要那个，我要左边第3个，我要个会做饭的就行。完了，若被剩下，就只能去后方杂役处了。冯毅，轮到你了，速速择一人。将军，我不需要女人。你说什么？赏我粮草银两即可，我养不起人。放肆！冯毅，这是朝廷安置，岂有你推辞？我不是不想娶妻，是真的养不起。父亲5年前战死，只留下寡母、15岁的弟弟和13岁的妹妹。我饭量又大，自己都勉强撑着，何苦再拖一个女人进来跟我受苦？不能再等了，再等就真没生路了。啊，他这是要干嘛？一个待安置的罪奴女子，竟敢主动出猎！我不需要你养，我会种技，会做饭，会持家，我不费你口粮，也不会拖累你，而且你很强，跟着你我安全。这姑娘胆子大，实在够直接。这小娘子爽烈，比哭哭啼啼的强多了。快带回家吧，说不定种地真有一手。老易，人家都主动了，你还磨蹭什么？对啊，老易，你那饭量大，娶了媳妇儿真能吃饱呢。他竟然不怕我，还说他能养活自己，不会拖累我。这到底是谁挑谁啊？好，就这么定了。冯毅，你快把人领回去安置吧，别磨磨蹭蹭的，还不如一个小娘子爽快。跟上。这个男人，我赌对了。至于吃不吃得饱，以我在末世的生存手段，这日子绝不成问题。真是不顾脸面，竟当众求人收下自己。那风静一看就粗鲁冷硬，满身煞气，哪像樊岭这般体面。哎呦，风百户这是带了个媳妇儿回来，还真是啊！我方才还瞧见樊岭也带了个女人回来。这朝廷安置就是省事儿，不用花彩礼就能白捡个媳妇儿。就是瘦了点儿，这身板看着可真单薄，能干活不？可别是个娇小姐哟。边关女人说话粗直，这些目光和闲言碎语我早就习惯了。在末世，比这更难听的话、更难看的嘴脸我也见过。这家是真穷啊！阿义回来了，这位是官府配的。你个傻憨憨，你还真领了个女人回来？就咱们家这条件你不清楚？你瞧瞧她，瘦得跟麻杆似的，一身娇弱样子，你就不能要粮食要银子，领这么个娇小姐回来，是要当活菩萨供着吗？朝廷下旨，推不掉。事已至此，埋怨也没用。这姑娘看着清瘦，可腰估直，被我晾着不哭不闹，倒不像只会抹眼泪的人。算了，进来吧，外头风大。这是这家的长辈接纳我了，有个通情达理的长辈，以后日子就好过了。娘，我们回来了，今天啥也没挖着，山上外围那一圈都被村里人翻遍了，连点野菜根都没剩。我往东边走了好远，也没找到其他野菜。大哥，这是你们嫂子。嫂子啊，那啥嫂子，我叫风旭，
这是家里的小妹枫叔。你们好，我叫江凌雨。行了行了，别站院子里，都进屋吧，正等着吃午饭呢。家里也没啥好东西，就剩点黑面饼了，凑合着吃吧。娘，今天还有饼呢。少说话，你哥打仗刚回来，得多吃点。你能吃粗粮吧？能吃，开什么玩笑？在末世，我连发霉长毛的食物、变异的树皮都能咽下去。这黑面饼再粗，也比那些好多了，好歹是干净的粮食。吃吧，谢谢。以他这体格和消耗量，家里这点东西能吃得饱吗？哥又饿坏了。打仗回来哪有不饿的？短短一会儿，他已经吃了5张饼子了。这体格确实费粮，这个男人要养好，必须得种粮，而且要种得快，种得多。你不吃？这种食物对我来说已经算好的了。二哥，你看，嫂子你也挺能吃的啊。今天有点饿，加之我原本就是异能者，饭量比普通人大些，一时没控制住。我进门就抢人家口粮，确实不太好。不过粮我能种，能吃说明身子骨不差。你俩倒是般配，一个饭量大，一个也挺能吃。其实只吃了6、7分饱，整顿饭吃下来几乎没吃到什么味道，可我还是吃完了。5年的末世生活早就让我不会浪费一滴水一粒粮。这里不是末世，这个世界有物资，只是封家穷罢了。阿旭、阿叔，你们俩收拾下碗筷。你刚从营里回来，今天就别忙活了，好好在家休息。没事儿，我伤还没好呢，给我老实点。人是领回来了，可这姑娘身上还穿着旧衣，连件换洗衣服都没有。你在这等会儿。喏，拿去。给我的？不然呢？我年轻时穿的，先凑合下，总不能让人说咱封家媳妇儿穿得太落魄。末世里，我见过太多人为了半块干粮翻脸，为了活命背后捅刀，亲人反目，同伴相残都不稀奇。相比之下，封家穷是穷了点儿，可人心不坏，婆婆嘴硬心软，弟妹懂事勤快。老大，把热水拎你屋去，让她洗洗。这2天你去阿旭屋里睡。行。这是我住10多年的地方，今日不一样了。我丰毅有媳妇了。水倒好了，你在这洗。这2日你在这屋歇，我去阿旭那里睡。好，你不用这么拘着，我们是夫妻，都要尽快适应对方的存在才好。这衣服挺好看的啊，那我一会儿穿给你看看。哥，你急匆匆的干嘛去？忙你的去，问那么多。这个家好像比我想象的还要有意思一点，还真是有缘。我与原主不仅名字一样，连长相也这么相似，没准这就是我的前世呢。不过既然换了心思，如今是从末世而来的江凌鱼，这就是我做主的人生。怎么了？有点没认出来。之前很难看吗？不是难看，只是太脏了。现在挺好看的，比我娘年轻时穿的还好看。以后多吃点，边关风大，没点肉可扛不住。谢谢婶子借我的衣裳。借什么借？进了门就是自家人，这身衣裳就是你的了。舒儿，还不把碗收进去？嫂子真好看。看什么看？赶紧干活。家里也没什么活要做，你回屋里歇会儿养养神。知道了。哎，我去阿旭屋里歇会儿，有事叫我。木系异能还在，只要有植物，我就有办法。嘿，嫂子你醒了，我等会儿要去山上挖野菜。终于有机会去山上看看了。这阵子地里接不上粮，村里人都往山上找吃的，我想换条路碰碰运气。我跟你一起去。啊，嫂子也去？反正我闲着也是闲着。封家如今1日只吃2顿，昨晚那顿饭既是午饭也是晚饭，饿着睡觉的滋味我太熟了。但既然我能找吃的，就绝不能坐等。你们俩去可以，但别走太远。最近山里草枯的差不多了，能挖点就算不错了。说不定今天就找到了呢。只要山上还有植物，我就有办法。嫂子，咱们走吧。这些地方村里人都来过好多次了，能找的差不多都找完了。外围被挖空了，那就只能找别人没注意到的地方。野菜不会长在最显眼的地方，水分、背阴、石缝才是关键。嫂子，我去那边看看。好。能力还在，但比从前弱了太多。若是从前几息就能干满，现在却只能催生出这么一点。不过只要能力还在，就有机会。等等，我刚才好像感觉到了什么。这是植物的位置。太好了，我的木系能力变了，不
不只能催生，还能感知附近植物的状态和位置。那里有一片野菜，位置不远，就藏在石头后面。阿叔，我们去那边看看。嫂子，那边是石头坡，平时没人去，应该没野菜。去瞧瞧吧，万一石头缝里有呢？反正这边也找不到。行吧。嫂子，有野菜，这里真的有，还没人挖过。不能挖掘，留根，过几天还能再长。嫂子，你也太厉害了，居然真让你找到地方了。我也是凭直觉。嫂子，那你运气肯定很好。确实还不错。封家的第一顿夹菜有了，接下来我要找更多。今晚能夹菜了，娘肯定高兴。说不定过段时间这里又会长出一片。真的吗？那太好了。嫂子，这地方以后就是咱们的秘密地，谁也不说。好，只要留住根，什么时候想让它再长都不是难事。啊，这比野菜更值钱。嫂子，这是什么？这是野生黄芪，是药铺会收的药材。药材真的能换钱吗？能，它还能拿来调养身子。边关人劳累受伤多，这东西用得上。那岂不是能给大哥用？先挖回去，具体怎么用得慢慢来。嫂子，你也太厉害了，你竟然还认识药材。快挖吧，时间不早了。好，嫂子，今天咱们运气太好了，收获这么多。我以前上山一天也不一定挖到这么多。这不是运气，只要我的能力还在，这片山就不会让我饿着。哟，这不是封家丫头吗？今天挖到啥了？婶子们看吧，这么多野菜，你们从哪儿挖的？这山外围都被翻遍了，还挺嫩，够吃好几顿了。这些野菜都是我嫂子找到的。新媳妇刚来就能找到野菜，运气不错啊！运气好。就是好了，婶子们先回去了，嫂子咱快点走，不然还得问半天。这小丫头倒是真把我当自己人了。娘，快来看，我们找了好多野菜。哟喂，这么多啊！快让我看看。你们怎么找到的？半山腰还有这么多野菜。舒儿，你是不是带着你嫂子往深山去了？山里可不是闹着玩的，就算营里将士也不敢随便往里走。婶子放心，我们只在半山腰附近绕了绕，没走远。野菜藏在石头后的小洼地里，很隐蔽，所以之前没人看见。真的没进深山，都是嫂子找到的。嫂子，你这也太厉害了吧！好好，咱们今天吃野菜粗粮饼。太好了，今天能吃饱些了。这是啥？野草怎么也带回来了？娘，这是黄芪，你别弄坏了。嫂子说这个能卖钱的。能卖钱？就这几株小花草？真的，嫂子一眼就认出来了，还说药铺会收。你还认识药材？以前在府里跟着大夫学过一点皮毛，这个说法够用了。要想把日子过起来，我总得让他们慢慢接受我会这些本事。这倒是个本事。边关这地方粮和药都值钱，会认药材的人可不多。以后上山你就带着舒儿多挖点回来。他这是认可我了。娘，嫂子还说这黄芪能种起来。种起来？这东西还能种？能，先在院里养一养，等长得壮些再拿去问价，能卖得更好。你要种就种那儿吧。好，嫂子，我来洗菜。这个新媳妇倒不像我想的那样娇弱无用，是个能踏实过日子的。半沙地，土薄水少，难怪没人愿意种。但再贫瘠的地，只要我在，就能种出东西来。嫂子，你还真会种地啊？会一点，我以前天天和种植田打交道，这点活不算什么。嫂子好像什么都会。这2天再慢慢养一养，根系壮了，卖价自然更好。这么大一块空地，只种几株黄芪，太浪费了。婶子，家里还有种子吗？我想再种点。种子？你等一等，这是春种挑剩下的种子，不算好。你要种就拿去试试吧。没事，婶子，其实我对种地也挺有一手，只要是种子，我就能想办法种出来。行，那你就试试，种不出来也没事儿，别累着就成。等它们发芽，封家就会知道我不是白吃饭的人。今天菜多，饼也能做大点儿。娘，今天是不是能多吃半张？看你干活麻不麻利。
这样的烟火气，我已经很久没见过了。娘，好了没？急啥？还没全好呢，先垫垫吧。谢谢娘。去后院叫你大哥吃饭。哎，大哥，吃饭了！哥，娘叫你吃饭。听见了？快吃吧。第一顿家菜有了，以后还会有粮、有药、有钱，封家的日子会一点点好起来。有个事儿我得跟你们商量一下。既然林雨进了我们封家的门，该有的礼数还是要有。我打算后日置办一桌席面，请村长和阿爷营里的上官来坐一坐，你们觉得咋样？娘安排就行。这是这2个月的月银。怎么2个月才这点儿？这军饷发放怎么还越来越……娘，慎言。哎，这日子过的，席面咱们不大办，但该请的人要请，该有的见证也要有。咱们封家不能委屈了新媳妇。封家给我名分和体面，我也该给这个家添一份底气。老大，你拿着银子去镇上瞧瞧，油盐酱醋都备一点，后日席面不能太不像样。阿旭跟我去镇上一趟。好。你看着置办。山里还有植物气息，有几处比黄芪更强，多半是药材。可阿叔若跟着，我就不好放开手脚，得想个办法。阿叔，在不在？在呢。走啊，去河边洗衣服。听说你家来了嫂子，我就不进去了。这小丫头是怕我刚来不自在，想留下陪我。没事，你去吧，我就在家里歇会儿。可嫂子你一个人，我又不是小孩子，快去吧，别让人等久了。那你等我一下。机会来了，今天必须再进一趟山。这一次不能只找野菜，我要找能换钱的药材。找到了，党参，这东西在边关可比黄芪值钱多了。这一株挖得直，荤酒席面有着落了。这山里好东西不少，我现在几乎一眼分辨，这些拿去镇上药铺能换不少。后日那桌席面总算不会太寒酸。我走得太深了，这里已经靠近深山，深山里可能有猛兽，我没有战力，不能继续冒险，该回去了。不会真遇上猛兽了吧？如果冲出来，我往左边石坡跑，还是往下坡冲啊？兔子肉，若是后日桌上能多一道兔肉，那就是实打实的硬菜。别跑！既然我能感知植物，那能不能操控它们？啊，我真的能操控植物了！别动，今天你可跑不了了。嘿，真肥！我的木系异能不只会催生，还能感知、操控植物，这能力在边关比银子还要紧。不能再耽搁了，若家里人回来发现我不在，必定担心。药材换钱，兔子添菜，后日那桌席面有底气了。我们家金瑶啊，不愧是京城大户里教养出来的，一身本事，能娶到这么能干的媳妇儿可不容易。樊婶子有福气了。樊百虎眼光真不错，这媳妇儿瞧着就会持家。那当然，你们不知道，她还会打算盘，甚至还会识字。还会识字，那可了不得。是不是能看文书啊？这些边关妇女哪里见过真正的大户规矩？大家过奖了，我从前跟在小姐身边打理琐事，平日里也就见过些场面罢了。我这一步走对了，樊林高看我，婆婆也满意。如今我在樊家算是彻底站稳了。哟，艳芳来啦！艳芳，听说你家也添了新媳妇儿，咋样啊？艳芳，你家那位新媳妇儿也会识字算账不？都能在大户人家做事了，能差到哪儿去？哼，可我家宁云也不差，今早才上山一趟，就找回满满2篮子值钱的药材啊！江凌宇会认药材，他什么时候有这种本事？艳芳，可别是认错了，山上的草花多着呢，别把毒草当成了宝贝，认没认错，拿去药铺问问就知道。婶子估计还不太了解宁宇妹妹，我们俩是一同陪伴小姐长大的。凌宇妹妹从前主要管内院事务，替小姐整理衣物香笼，也安排饮食。我呢，则多负责对外，
陪小姐赴宴应酬，接待来客。瞧着确实气派，像是见过世面的。同样从京城出来，我才是更有体面的那个。哎，那是不是封家媳妇儿？封家媳妇儿，你背的啥呀？挖了些草药，还真是药材。哎呦，还有兔子，看就看，别乱碰。兔子可别给松开了。你这运气也太好了，艳芳，你这媳妇儿可真有用。药能换钱，兔子能上桌，这可都是实在东西啊。也就运气好点儿，没啥。这些人看他的眼神，竟比刚才看我还热切。林雨妹妹，你什么时候会识草药了？咱们以前住在一处，我怎么不知道？我们虽然住在一处，可又不是时时在一起。再说了，我会些什么？难道还要渐渐向你报备？林雨妹妹，不是姐姐多嘴，既然成了家，有些称呼也该改了。你怎么还能叫婶子呢？那是我们家之礼，我们封家再穷，也不会委屈新媳妇儿。后日过礼拜了堂，她自然会改口。封家要办酒席，这年景要给他办酒席，樊家从没提过，凭什么？走，回家。封家给我体面，我就一定把这场席面撑起来。唉，封家要摆席，樊家若没动静，村里人一定会比较，我绝不能在这件事上输给他。娘，干啥？其实我也没想到封家会为宁雨妹妹摆席。哼，摆就摆呗，谁稀罕？这年景还折腾席面，也不怕费粮。只是咱们樊家若是不办，村里人怕是会多想吧？多想？娘您想，我们出自同处，村里人难免比较。领哥与封毅同为百户，若封家摆席，咱们没表示。对呀，我怎么没想到？这可不行，咱们樊家不能让人看扁了。娘，就简单摆2桌，也不算失礼。我儿可是百户，怎么能让封家比下去？可是，走，回去商量，这席面咱们也得办。江林雨，封家给你的，我樊家也会给我，你别想压我一头。嫂子，你一个人进山了？好了，先进院子再说。嫂子，放这儿，这些全是草药。对，这是柴胡，这是党参，这几株是黄芪，还有秋青和野山药。这哪是几根野草，这分明都是银钱啊！乖乖，这么多药材。嫂子，这些真的都能卖钱吗？能卖，量虽然不算多，但品相好。若镇上药铺识货，应该能换几两银子。几两银子，阿姨这回是真带回来一个有福气的媳妇儿。娘，我们回来了。这么多，你一个人上山了？我想给后日席面添点底气，还顺手带回来一只兔子。兔子，还有兔子，后日有肉吃了。深山危险，下次要去叫我。他不是怪我，是怕我出事。好，下次我会先告诉你们。这些若真能换银钱，后日的席面和家里的日子都会宽松不少。阿姨，你看，这可是人参。我早说了，嫂子找东西特别厉害。我终于不只是被接纳的人了，我开始能给这个家带来东西，带来希望。他比我想的还要能立得住。先把东西收拾好，这些草药晾一晾，明儿拿去镇上问问价。你买的东西可还齐全？齐了。有了这些，后日席面就不慌了。这回多亏了凌雨。东西已经买了，可现在人都在，我怎么拿得出来？有事？给你的。什么？你买的？路过铺子时顺手买的。明明是特意买的，还非要说顺手。谢谢。后日用得上。这男人看着木，心里倒有些小心思。昨夜用异能养过一遍，品性比普通山货好得多，只要药铺掌柜识货，价钱不会低。到了镇上，价钱问清楚些。药材要是值钱，别被人压价。婶子放心。嫂子，回来告诉我卖了多少银子。这是我第一次真正看清这片地界，山脉连绵，黄土起伏，荒凉却也辽阔。以后要卖草药，就得熟悉药铺、粮铺、布铺的位置。想把日子过好，不能只守着院子，只要找到稳定来路，封家就能慢慢宽裕起来。边关镇上就2家药铺，这家口碑还算公道。抓药。掌柜的，你们收草药吗？收。
哎，这党参是你们自己挖的？昨日刚挖的。根须完整，个头足，药香也浓。边关这地方难得遇上这样的上等货。不错，这些药材品相很好，老夫也不绕弯子，给你们算个好价钱，3两6钱银子。比我预想的还高，异能滋养果然有用。好，麻烦掌柜了。3两6钱，对现在的封家来说，是一笔真正能解燃眉之急的钱。3两6钱，我原以为这些草药最多卖几百文，顶多1两银子。我辛苦2个月才带回2两月银，他进山一趟竟卖了3两多。他在校场上说过不需要我养，原来不是逞强，他真的能养活自己。怎么了？这笔银子先留一部分办席面，再买些粮和日用。若还有余钱，可以给婶子添块布，给阿叔买根发绳。我们已经是夫妻，养他本该是我的责任。若连自己的媳妇都比不过，我还算什么男人？不行，我得多立军功，多挣军饷，不能让他一个人撑着这个家。那药材只是第一步，封家的日子要从今天开始真正变好。你有没有什么想买的？我熟镇子，要买什么我带你去。我想买的有点多，也有些杂。没事，慢慢采买。先去铁铺。好。掌柜的，我要这个小药铲，还有这把小刀。姑娘眼光好，这刀轻巧，锋口利落，处理根须正合适。就这2样。他买东西不是图新鲜，每一样都有用处。掌柜的，给我拿3个粗罐子，2捆麻绳布带，再称半斤干高糖。好嘞。掌柜，就这些吗？边关就这些好货，别的种子拿来也不易种出来，白费功夫。平日里会有外地种子卖吗？今日不是赶集日，若想买新奇种子，只能等10日一回的赶集。赶集日有什么不同？这里是3国交汇，赶集日会有游商过来，带些其他地方的东西，种子香料都有。下次赶集什么时候？5日后。这些菜籽我先要了。进去看看。这盖头再便宜些行不行？姑娘，这已经是最便宜的了，再降就亏本了。林雨妹妹，你也来了。来看衣裳。是啊，成亲总要添点喜气。林雨妹妹也快去挑挑吧，我倒要看看封家能给她买些什么。这套嫁衣我要了。姑娘好眼光，这颜色喜庆，成亲穿正合适。凭什么樊家连一件嫁衣都没提，封家却让她自己买嫁衣？这件也要。掌柜的，这套衣裳加这双鞋多少银钱？一共350文。包起来吧。他竟然真的买了一整套洗衣，还添了鞋，可我连一块盖头都要再三斟酌。再给我裁100文的细棉布，这套按他的身量来算。这位爷身量高，布料用得多，得450文。都包起来。掌柜的，你算算总共多少银钱？小娘子，承会1两250文。1两多银子，买了这么多啊！封家这样花银子，后日的席面怕是要顾不上了。他竟然给封家全家都买了衣裳，添上那戴碎臂头吧。行，这戴碎背头笛就当天头。这些用在自家人身上不算浪费，银子本就是拿来让日子变好的，是不是觉得我花钱太快？没有，你买的都是一家人用得上的。我来拿。丰毅看着冷硬，却肯这样顺着他。东西太多，走回去费力。上去。该省的时候省，该用的时候也不硬撑，挺好。垫垫肚子。你也吃。哟，封家这是买了不少东西啊！这是为明日的酒席准备的吧？真没想到封家会这么舍得啊！大哥、嫂子，怎么买这么多？这都买了啥？这是把镇上都搬回来了，银子呢？还剩多少？嫂子，草药卖了多少啊？共3两6钱。多少？就那1篓草药，你这也太厉害了！他赚的钱比我2个月月银还多。今日买了些东西，还剩450文，给婶子阿旭和阿叔都买了做夏衣的布，还有我的，一家人都有。你这孩子刚赚点钱还想着我们，下次别破费了，有这份心我就知足了。成亲是喜事，一家人整整齐齐才叫过日子。明明我选的是最出众的男人，怎么摆个酒席，却处处不如江凌雨？
林哥，怎么了？我这只有一顶红盖头，会不会太过单薄了些？江陵许那边添了许多物件，明日咱们两家一同摆酒，少不得要被人放在一处比较。咱家银子本就有数，哪还有闲钱置办新衣裳？你身上这件本就还算新的。我明白的，有这身衣裳，我已是心满意足了。我是想去一趟胭脂铺，明日便要成亲，好歹略作装点，也能让你在营里的上峰和同僚面前体面几分。如若你……走吧。我磨了这么久，他竟只给我买了店里最普通的胭脂水粉，现在还不能表现出来。谢谢领哥，我就知道你对我最好了。走吧。坐车喽！领哥，咱们坐牛车回去吧，走了一路脚都酸了。不行，刚买脂粉花多了，反正不远，走回去吧，我陪你慢慢走。我从村里走到镇上，足足1个时辰，脚还酸着。他竟为了省几文钱，还要我走回去。红盖头是最便宜的，胭脂是最普通的，现在连车钱都舍不得出。不对，我选的人不会错，他是百户，年轻有为，相貌出众，将来还会往上升。好，听领哥的。我出去一趟。这大长腿，走起路来就是快。我去找小栓子玩。我去你赵婶子家一趟，你在家看着点啊。知道了，娘。锅里还有热水，知道了没？知道啦。反正时间还早，我要不要再去一趟盘山腰？气死我了！这是怎么了？我刚去找小栓子玩，才知道那樊家竟也要在明日摆酒席。什么？真的假的？昨日也没听谁说过呀。现在全村都传开了，就定在明天，这不是明摆着跟咱们较劲吗？大哥跟樊岭还是一个千户阵义的，到时候同僚来了，去谁家？这不是让大哥难做吗？今日在成衣铺遇见江金瑶他们挑红盖头，没想到竟定在同一天。江金瑶一向要强，事事争先，总想压我一头。樊家临时办酒，多半与他脱不了干系。好了，别气了，他们要办那就办，也没规定明日只能我们一家摆。我们早连说了办酒，他们还选同一天，就是不地道。就是，这不是膈应人吗？我们家明日顶多摆2桌席面，宾客并不会完全重合。明日是重要日子，别贸然行动了。好了，别气了，该来的自然会来。你们俩要是没事儿，就来帮我剪红纸吧。嫂子，我会剪纸，我来帮你。大哥，你这是打了个新箱子啊？这是给你准备的，放东西方便，算是聘礼吧。屋子里确实简陋，连个像样的收纳物件都没有。你这箱子太及时了，我很喜欢，谢谢你。难怪这2晚大哥老往外跑，原来是去找木匠打箱子了。要你多嘴。你看这木箱放哪儿合适？靠尾巴，拿东西也方便。好，这个给你。柠檬枝叶，含苞新芽，这不仅仅是花草，这是对应我的名字宁雨吗？这支木簪是我自己学着雕刻的，你暂且将就着用。我是真的喜欢，这种简单又用了心的礼物反而更合我的心意。很好看，这个新婚礼物我很喜欢。你喜欢就好。新婚礼物，这个说法我很喜欢。明日我把头发盘起来，就用这支木簪。明日毕竟是成亲的大喜日子，这木簪日常佩戴甚好，可用在喜宴上终究太素了些。这是今日在成衣铺里向掌柜讨来的碎布天头，这个倒是合适。这笨手。嫂子，你在做什么呀？想盘个小花出来系在簪子上。我来试试，就这样绕吗？先卷紧一点，再往里收。成了，嫂子你看，还真好看，可以啊，阿叔，你这手比我强多了。我也就按照你说的方法盘的，没想到一下就成了。好了，真好看，嫂子，你明天戴这个肯定好看。我也很满意。若是这些碎布子不只能做花呢？不急，等明日酒席过后再慢慢试。对了，刚刚在王婶子那儿听人说，樊家明日要摆酒。村里早就传遍了。不行，咱们再来琢磨琢磨明日的席面，可别出了岔子。那只兔子处理好，再混着其他配菜，勉强可以做出3道荤菜来，加腊肉、鸡蛋5道肉菜，再添几个素菜，凑10全10美。你们看如何？那兔子还能做出3道菜来？2只兔腿红烧，骨架剁开，加入山菇炖成一个汤，剩肉切丁，加黄瓜、萝卜、葱段做凉拌兔丁，这样荤汤都有，味道不重样。还能这么做？听着就很好吃。再上野菜、豆角、白菜，
好，就这么定了。这席面绝对拿得出手。阿义，你那边宾客都说好了吗？村长那边我已经请了，营里几个同僚说了会来。至于千户，我就不好保证了。没事，看他们自己吧。林雨说的对，那就散了吧。小媳妇儿来了。今天我要成亲了，这是我昨晚特意交代留下的。这丝瓜水是好东西，能润一润皮肤。边关风沙大，皮肤容易干裂，所以需要补充水分。比不上提炼的水乳，眼下条件有限，只能先将就。好了，你看看怎么样？还行吗？好看，好看。明明还是嫂子你，可就是感觉哪里不一样了。这才哪儿到哪儿，等以后把东西备齐了，还能更好。待会儿和风言在村里绕圈，让众人见礼，再回院拜堂开席。礼数虽简，也不失体面。兔腿留着，那个要红烧，骨头给我，俺来炖汤。准备好了吗？好啦，新娘子出门喽！哇，哎呦，这新妇真是好看。走吧。好。嫂子，上车吧。借的，绕一圈路远。成亲这天，就算再简朴，他也不想委屈我，不想让我受累，挺好的。上车，上车！俺也去跟着看热闹。新娘子坐牛车啦！走喽！这是封家迎亲呢，哟，还有牛车。丰毅这孩子倒是疼媳妇儿，这排场可以啊，比预想中热闹多了。人怎么没齐？磨蹭什么？火再大点，把火旺起来。我没多余首饰打扮，但我比江宁玉好看，凭容貌我也能压他一头。封家那边已经出门了，还坐着牛车呢，还是有大的很。快点，别磨蹭了，该出门了。走？怎么走？人家备了牛车，你怎么没准备？我一件正经嫁衣都没，还穿着你妹妹的旧衣服。这时候你闹什么？咱家条件就这样，能办起婚事就不错了。我还怎么出门啊？赶紧走，别让乡亲笑话。这是江凌雨，他怎么变了样？好像他是被重视的人，而我只是被草草迎出。这封家媳妇可真好看，谁说樊家媳妇最好看的？我瞧着樊家那媳妇有点沉，哪有封家媳妇鲜亮好看？可不是嘛，这气色，这模样，江金瑶穿的还是旧衣服。瞧瞧丰毅多疼媳妇儿，还给备了牛车，樊家连个车都没有。哼，封百户，江娘子，百年好合啊！同路沾沾喜气啊！你去哪家啊？我打算去樊家看看。俺刚从那头过来，樊家那边没啥热闹看的。是啊，我也去瞧了一眼，菜都还没上火。没错，两家哪能一样？樊家可有肉菜。俺刚还封家闻了下那香味儿。这一刻，我心里很安宁，也很满足。封家来的都坐吧。慢点。新妇进门啦！新娘子真标致，这身红嫁衣真好看，衬得咱们新娘子都娇艳了几分。人家丰毅媳妇儿本就好看，哎，头上的木簪好别致，之前都没见过，整个脸蛋粉乎乎，看着就可人。封百户，恭喜恭喜！咱们封百户今日瞧着，当真是满面春风啊！多谢，今日不用拘礼，快入座吧。老姐，哎呀，你们来了，快进来坐，我带你们去瞧瞧新媳妇儿，俺正想去看呢。听说人长得可周正了。俺没敢晚吧？我可是推了那边的席，直接来你这儿了。恭喜了，老封。多谢。你这边挺热闹的，樊家那边就有些冷清了。少说两句。哎，行行行，不说了，入席入席。这怎么弄？两边刚升百户，咱大儿还在别的营当总旗，谁也得罪不起。这样，我先去封家打个头，坐一坐，再去樊家坐席，两边都照顾到，谁也说不出什么。我跟樊老根是一个宗族，今日自然要去撑场仗。樊林也是有前程的后生，给他个面子，往后也好说话。
偏偏这段时间得了个消息，总兵有意在5个千户里选出个左参将。眼下这个节骨眼儿，我不想内部闹矛盾，还需要他们助力。备2份贺礼。先开餐。这道菜适合下酒，是我喜欢的口味。再一尝，好家伙，这兔肉酥烂入味，一点不柴，鸡蛋嫩得出水，连野菜都格外香。算了算了，这席面整得太好了。这兔肉真好吃。我昨听说嫂子有本事进山抓兔子，今日咱们有口福了。没错，以后让弟妹多发挥本事，咱们也多沾帮。这新媳妇儿真是有本事，还能抓到兔子。艳芳嫂子，你可真是好福气啊！今日封家这席面也算是长脸了。是啊，油水足足的。怎么回事？村长那边该到了吧？一个管地的人有什么好重视的？封家那边已经开席了吗？不用等了，封家那边都已经吃上了，还有4道肉菜呢。以为同天拌酒差不多，没想到婆母抠色连颜面都不顾。这菜以前尚书府下人都不吃，可他们竟用来待客，不用看也知樊家成了笑话。闻见没？闻见了，这味儿是封家那边传出来的吧？封家的席面整得老香了，4道荤菜呢。我正准备回家把早饭端到封家门口吃。封百户，我家千户大人命我送份贺礼过来，道一声恭喜。劳烦了，替我谢过千户大人。营中还有差事，我就不久留了。老魏这做派倒是一碗水端得平，他这个位置本就不能偏。慢些喝，菜多着呢，锅里还有热汤，尽管吃尽管添。怪到外头都说你是个有本事的，就小江这沉稳劲儿，一点也不像刚进门的心腹。那可不，我嫂子厉害着呢。又不是千户本人来了，有什么高兴的？果然是边关军户做态小气短智，以为凭酒席能博好名声，如今不仅没压过封家，反而更丢脸。今日还有点账目没理，我就先回了。俺也得回去看看家里事务，营里还有事儿。走了。呸！什么玩意儿啊！老娘花银子还得不到个好，真是白眼狼，白瞎老娘银子。早说没必要办席面，浪费。办成这样叫什么事儿？你还好意思说？不是叫你好好整顿席面吗？你看你弄的什么？席面弄得这么寡淡，叫宾客怎么吃？我想整一大桌好菜，可没银子，谁给我银钱了？我都拿出来了。席面你们收拾，老娘今日累了，回屋歇去。一大早忙到现在没喘气，想气死我吗？嫂子，你是长媳，酒席为你办，自然你收拾。什么我？你不来操持家务，谁来做？哼，林哥，家里的活自己看着办，我主外，家里交给你打理，我放心。凡时跟我去还凳子。哦，嫂子，你还不动手收拾？为什么你不收拾？哼，才进门就使唤小姑子做事，出去问问谁家新媳妇这么做？你是樊家媳妇儿，不该帮大哥干活吗？难不成娶你做小姐？哼，还要我娘喊出来？不过是个丫鬟而已，不就是干活的？成亲不是完事了，我是真要在这里过日子了。俺改日再来做。今日这席面，我怕是要回味好久了。封百户有福气啊！阿旭去把桌子收了，舒儿把碗端去灶屋，我去把锅里那点汤收一收，别浪费。娘，我也来帮忙。去！你今日是新媳妇儿，哪能让你动手？这点活有我们就够了。你真要闲得慌，就去堂屋把今日的礼收一收，记个数。这个活你能干。行。开饭了。今日你是心腹，先吃。谢谢娘。今日可算是吃过瘾了。是啊，好久没吃过这么多肉菜了。那还不是你嫂子的功劳，要不是她抓了兔子，哪来的这些好菜？杵在那儿干什么？你是不是紧张？我也紧张。
以后我会护着你。我也会好好过日子。你怎么进来了？饿了？娘，今早做啥？我来做。不用，就简单做点野菜糊糊，配点咸菜就行了。没事的，娘，来了几天还没给大家做顿饭呢。行，那你来，水别加多，火压小点，糊糊熬开才好吃。看来想改变家里的生活水平，不可能一下就彻底变好。你别动，剩下的我来收拾就行。那辛苦娘了。我来。我把一丝绿意顺着水渗进土壤，枝叶舒展，根须延伸。这几株黄芪达到最佳状态，可卖了。种太少，想把日子过起来不够。我想上山一趟，能不能再挖点其他药材？我跟你一起，让你一个人进山我不放心。嫂子，我也要去，我也去。不能次次单独行动，好在异能没外显，有风燕在也更安全。行，那就一起吧。咱们走这边。哎，这地方我以前怎么没来过？是灰灰菜，长得可真好。我这媳妇找野菜的能力，确实很有一手。大哥，赶紧摘啊！一次是巧合，2次就不是了。他必然有些我们不知道的能耐。我想往里走再看看，但不会走太远。你们俩不要进去了，在附近找。我跟嫂子进去，快去快回。大哥陪嫂子去吧，我们在外面找。半个时辰没回，你们就先回家。木系异能避开危险，但不能大意。这股生机比之前草药强多了。走这边。人参，而且年份还不低，若带回家再种段时间，年份还能再提。这是人参，应该有个60、70年的年头了吧？人参？你说这就是人参？快，帮我把这边的土挖开，别伤到人参的根髓。不好，有危险，有东西，还不小。等会儿我去对付野猪，你找准时机就跑。我不能把危险都留给风翼。嫂子，你大哥打到一头野猪，需要帮忙。什么野猪？诺，刚才情况急，看你落在树根旁了，还好人参没糟蹋，没破坏根须。谢谢。大哥，你真打到野猪了？这野猪真大，这得多少肉啊？这也有你们嫂子帮忙。咱们还是赶紧离开这儿吧，血腥气重。阿旭，去砍2根粗树干过来。好嘞。哎呦，这是打到野猪了！好家伙，这么大头野猪嘞！我来，我力气大。谢谢大家。这头野猪我们打算卖一半给村里，想沾点油水的，稍后来我家买。真的？那可就好啊！哎呦我的天，这是打到野猪了，没受伤吧？我没事，就是有点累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阿红，外面吵什么呢？听说风翼跟媳妇进山打到头野猪，我去瞧瞧呢。一头大野猪得多少肉？怎么又是他？凭什么越过越好？怎么所有好事都让江宁鱼占着了？咱几个一起把这野猪处理了，免得放久了不新鲜。你先回屋处理伤口，别不当一回事儿。阿旭，去请屠夫老王，就说打了野猪，请他处理。嫂子快去照顾风百户，这交给我们。这株黄芪根须完整，药相足，用来处理外伤正合适。制作虽粗糙，但药效能用就好。看着他这样认真，心里像是慢慢软了下来。疼吗？不疼。忍一下，马上就好。这黄芪能消肿，敷几日能好快些。往后多注意，别太拼了。都听你的。好家伙，这野猪够肥的，风百户好身手啊！老王，麻烦你了。听说风家猎着大野猪了，真的假的？镇上野猪40、50文一斤，村里买怎么也得实惠点。大伙儿别急，都有份儿。乡里乡亲的就按30文一斤卖。这趟进山不仅打到野猪，还卖了不少银子。来，都进屋坐下。咱们把账算一算，卖出去差不多150、60斤，每斤30文，总共4800文。4800文，那不就是4两多银子了？这都是托了你的福，是你给咱们风家带来的福气呀！我就帮了点小忙。娘，咱们把那块猪腿肉给千户大人送去吧。昨日为千户送重礼，没留吃饭，理应走动走动。你说的对，阿旭，
跟我把剩下肉腌了，到时候下酒炒菜都成。好嘞，嫂子，你打算做啥？做红烧肉吧，再炖锅带骨头的汤，弄俩素菜。红烧肉，嫂子你会做吗？好香啊！没想到嫂子手艺这么好，肥而不腻，软烂入味，比娘做的还好吃。你这丫头有吃就不错了，还嫌弃起老娘了。这样的日子真好。进山挖参，遇野猪，处理野猪，好像忘了什么事。我的人参怎么了？这是发生啥事了？今天实在太忙了，我竟把人参这么重要的东西给忘了。没坏吧？没坏，还好好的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人参，有60、70年的年头了。是宁宇找到的。我们就是在挖参时遇上的野猪，不知是不是气味引来的。真没想到，你们今天不仅打了野猪，还挖到了人参，这是传说中的宝贝啊，能卖好多银子。嫂子，这人参就种院子里安全吗？人参的事，只要我们不说，就没其他人知道。现在天都黑了，没事，就得趁着夜色正好，大白天反而不方便。搞定，回去休息了。好。草药在感知中颤抖回应，再养几日，这人参状态还能再提升。你这么早起来了？早啊娘，我来烧火。幸好朝廷分了媳妇儿，不然就阿勋这脑子，怕是要一直打光棍。娘这是怎么了？好好的为什么这么看我？难道怪我吃的太多了？多吃点。你吃吧，我已经饱了。好吧。阿旭、舒儿收拾下，一会儿去地里。老大你也去，反正闲着没事。好，正好去看看自家地里的情况。娘我也去，我可以的，我也想帮忙。那行，别勉强，累了就歇着。老大，你去那边把那片地翻一下。老二，你去把这边的草除了。好。江丫头，你刚嫁过来，别累着，先看看这地的情况。这谁呀？你看他这架势，这动作可不像是新手。以前在尚书府，他从不显山露水，现在到处抢风头，故意给我难看。我不能再被他比下去。你今天干得不错，还行，下次再努力发挥。行，这么小的碎布也能做东西。嫂子，我觉得镇上的姑娘肯定也会喜欢。成，那就再做几件出来看看。红的做发绳，碎花的做小包，素色的做里衬。哎，碎布短做这是在做啥呢？明日去镇上试试，若卖得动，咱家多想进账。小挎包10个，最费功夫，也不知道能不能卖出去。肯定能，你做的那么好看。这些东西好看，错不了。咱们赶紧找个好位置。去那边。就这儿了。来，把东西摆上。价格中等偏下，边关人咬咬牙能买。大姐小妹过来看看吧，京城来的新鲜玩意儿，边关独一份呢。这是京城来的，出门前也没听阿叔说呀。嫂子本来就从京城来，这么说好像也没毛病。这是卖什么？这木簪还带着小花啊，可真好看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发带，故放型显精神。这发绳可以编进辫子里，也能绑在发髻上。天哪，大变样了，太好看！没想到不起眼木簪加布花这么精巧。简单发绳让气色不同，花小钱让自己精神点，心情也好。女人嘛，谁不想打扮得好看些？我想买条发带，你能不能帮我盘下头发？没问题，这条淡蓝适合你端庄的五官。好了，你看看。哎呦，这姑娘这一弄更俊了。谢谢娘子。这发带多少钱？5文2支不换价。你皮肤白，适合红色；你年长，素色显稳重。这小包面关就这10个。阿宁阿义，快去办事，这交我们。阿叔大胆推销，走吧，去药铺。哎呦，是你们啊，又来送药材。是，可这不是普通货，药材贵重，换个地方细说。拿出来吧，让我开开眼。这是野人参。五花炉无损，这品相得80年，果然值钱。边关500两不低了，掌柜说的是实话。边关不是京城买家少，500两是我全部现银，嫌少也没法儿。成交。小娘子收好，多谢。再拿2瓶金创药和补气血的，全备上。你这防范意真好，往后有好药材尽管送来，保证好价。有了这笔钱就能买地，手里有地有粮，日子才安稳。走，去游商集区瞧瞧有什么好东西。真是来对了。是种子。种子，从西边带来的。西边，能种吗？能种，我们那边家家户户都种。这是什么？番薯籽儿。番薯、红薯，这个呢？番刀子。土豆，红薯、土豆都是高产作物，在缺粮边关就是救命粮。西瓜籽，边关干旱，若能种出，不仅解渴，可说不定还能卖钱。这些种子多少钱？
50文一袋，我全要了。全要。对，全要。一共多少？5袋种子，250文。今天真是个好日子，赚钱卖身买药，还淘到了宝贝种子。等买了地，把这些种子种下去，日子就能真正好起来。姐，这木簪很适合你的，你要不要买一根？我再看看。这就走了，可还剩下没卖完呢。没事，留着下次再卖。嫂子，再卖会儿吧，说不定还能卖出几个。你们还想继续做这门小生意吗？想啊。这些饰品没技术含量，别人多看几遍就能琢磨出，做不长久，只能短期快赚一笔。那岂不是很快就赚不到钱了？趁别人没反应，找村妇按件给钱做，分散去卖，这不是两全其美吗？对，这是个好主意。前提是去成衣铺备足碎布，今日赚钱顺便买衣裳。衣裳不用了吧，家里有。娘，先去看看，买不买再说。收摊。好吧，听你的。掌柜的，我想给家里人都置办一身衣。有，客官里边请随便看。不是来买碎布条的吗？这得花多少银子？又买成衣，咱们又不缺衣裳穿。单买碎布太显眼，借买衣裳由头，让掌柜送碎布，才不惹怀疑。这成衣不划算，咱们买布匹回家做。对啊，嫂子自己做能省铜板呢。行吧，既然不嫌麻烦，就买布匹。几位，一共1两2钱银子。掌柜的，上次送的碎布头店里还有没？碎布有是有，娘子要那么多做什么？拿回去练针线，给孩子做些小玩意儿，缝鞋面也用得上。孩子，若有个像她一样的女儿，似乎也挺好。那行，我让伙计给您装1袋。库房能装几袋我都要，量多不白拿，再添点钱怎么样？大概能装3袋，你再添15文如何？可以，多谢掌柜的。阿旭，去喊辆牛车。好。娘阿叔，你们先在这看着东西。行，你们快去快回。你们要碎布头？对，拿回练针线、缝鞋面用。哎呦，封家这是干嘛去了？瞧车上大包小包买什么了？封家这是发财了？发哪门子财啊？走去瞧瞧。艳芳嫂子，这是去镇上赶集买了这么多东西呢。是啊，赶集了。这是买啥好东西了？瞧着挺多的。没什么，就是些日常用的。日常用能这么多？这装着的瞧着像是布匹啊！你们家最近是不是发财了？你家里藏了多少银子啊？说说呗，我也好奇。我们家有什么跟你们没关系，有闲工夫不如去开荒。那是布料吧？麻袋装的什么啊？阿姨，阿旭搬东西进去。行了，别堵在门口了，让让。哎，这些嘴碎的人真是烦死了。娘，你刚才怼的可真痛快。那可不，刚有起色不能宣扬，免得惹人眼红，生事法子怎么赚钱？只要大是大非端得住，那些小计较也不过是生存之道。你是个好孩子。除开今日花掉的，现在还剩1两320文。娘，咱们真的赚到钱了。是啊，阿林，这些钱你收着吧。娘，这钱我不要，手工活是你们的，我人参卖500两，打算买地种粮，不给你了。摆摊钱我不要，你们留着，算生活费，之后每月再给一笔贴补。阿玲不愿被拿捏，这媳妇儿通透爽烈，比暗地计较的强多了。在李娘没意见，你放心做事，家里我照看。话说开，往后日子踏实顺当。好在娘和嫂子没有吵起来。我能有啥异议？现在靠媳妇儿养的。趁早找村长说买地，地要连1块，银子透1半来源，开荒费时费力，买来私田只缴1成税粮更划算。好，我明白，今日办妥，明日就回军营。回营前得把媳妇交代的事办妥。上米粥了，买的几十斤够吃到下次赶集，家人身子得一点点养。买地谈妥了，去屯书办看了手绘田图，找了连在一起的农田，买到了，就差手续了。边关耕地分3种，即边荒地、中等熟田。荒地可不能买，还得倒贴。选了60亩中等、40亩上等，共100亩，加手续150两。就这样，辛苦了。无独立户籍挂名军户受庇护，但我的遗账不在这点农田上。阿旭，明天跟村长去衙门把地契办好。好，娘，您做什么呢？手擀面条。阿志今天要去军营，得吃点顶饱的。那我给他做点能带去军营的吃食吧。带去军营？军营伙食不好，吃不饱。我做点锅盔，饿了能垫肚子。那行，你做吧，面还有。好。锅烤要硬些干些，才顶饱耐放。边关调料简单，能有肉就已经很香了。越薄越容易烤干，放几天都不坏。不着急，你媳妇儿再给你做好吃的嘞。你是个有福的。这是猪肉锅盔，你带去军营，饿了就吃，冷了也能啃。好，谢谢你。跟我还说什么谢？快走吧，别迟到了，路上小心。好，好吃，外面脆脆的，里面还有肉。嫂子，这手艺真好，比镇上买的糊饼还好吃。确实不错，外皮硬，里面香，还耐放。那以后我多做点，你们干活的时候带着。
大块给村长，小块给书办，嘴甜点让人办事儿，礼数得周全。拿着见机行事，午间请他们吃面喝茶，让人办事就得周全，礼数多一点。那我走了。距离下次大集只剩几天，5代岁部态得抓紧做，就找秋莲和秀吉，再让他们各带一个儿媳妇，人手就够了。一天60文做到傍晚，手工活费心，多给也应该。阿宁，我去村里招人做手工活。哎呦，艳芳来了，快进来坐。秋莲，先别忙活了，我找你有事儿。啥事儿？咱们先去梅家跟你们俩一块儿说。行啊，走走走。艳芳、秋莲，怎么一道来了？我今天来是有件事儿要跟你们说。啥事儿啊？还卖着关子呢。家做饰品忙不过来，请帮忙。各带儿媳一天60文，做5天。60文一天，这也太多了吧？坐着干活就能领工钱，这么好的事儿上哪儿找？不多，这活费精力的，仔细做，你们俩巧手靠得住。王婶子没婶儿，两位嫂子快进来坐。好，好，好，艳芳，快教教我们怎么做吧。行，那咱们就开始吧。边缘收平整，发绳加布条拧紧有韧劲，挎包颜色要搭好，这里要先折一下再缝，不然边会翘起来。大家可添巧思，好看结实就能卖出。你们知道吗？封家昨日赶集买了1牛车东西回来，昨日就传遍了，村里事儿不到半天全知道。不年不节买那么多，哪来那么多银子啊？知道为啥吗？我听说是封家新媳妇在山上挖到了一株人参。人参？真的假的？昨天封邑找村长消息就传出了，那得卖了多少银子啊？肯定不少，起码100两。封家这次真要起来，100两，我们家10年都不吃不喝攒不到啊！100两算啥？人家光是置办田产就花了120多两。什么？封家买地了？买了多少？100亩地呢！天哪，100亩，这么多！100亩地咱们加起来有吗？看来封家是真的发了，那岂不是人参卖了好几百两？不然哪来银子买地？昨天还一车东西，徐艳芳不分享，山里的东西是大家伙的，凭啥他独占？挖到人参得请吃酒，自己过好日子。别说我今早还闻到封家传肉香味儿，有钱一大早吃肉太不够了，少煽风点火。山里东西谁挖算谁，百年规定，有本事你去。满肚子酸气，封家野猪便宜卖够仁义，人参小也就卖200两。我置办100亩地修房屋能剩多少？少打歪主意。封家孤儿寡母靠封邑撑着不易，同村应多盼人好。闲得没事多去开几亩荒地，少在这说3道4惹笑话。你们不觉得封家新媳妇运气很好吗？特别旺财。怎么说？她一进门挖药猎兔打大野猪太凑巧，还真是这么回事。现在还挖人参，自从她进门运气天天好，真是旺家的命。明明同一批挑媳妇儿，阿玲怎么没选她？一念之差，痛失200两。我之前还得意给老樊家长脸，可再会世字女红能换来银子吗？他们6个人已经足够了，我这点手工活留在这里也是多余。昨日的种子没弄，不出意外，今日田产就能办好，明天就能去新买的田地看看，哪块地适合种什么。现在已经是边关8月底，玉米、高粱、西瓜这类9月就该收割，现在种等不到成熟，遇上霜冻来不及。红薯虽不太适合边关秋种，但这里没人知道，只要有木系异能，就能赶在寒冬前收割。先吸水撒细土，复保土浇透，等苗芽出土移栽大田，成活率出苗率都能大大提高。有异能滋养浸泡，不用那么久，只要吸饱水就行。接下来就等发芽了，怎么还没来？娘，嫂子，我回来了，娘地基办好了，办好了，快给我看看。好好，这下我就安心了。怎么这么晚回来？嫂子可别提了，这衙门里差事真不好办。要不是村长帮忙周旋，我一个人怕是办不下来。阎王好见小鬼难缠，古代办事少不了人情世故。好在这少年机灵，那地基办好，明天咱们去看地。好啊，我知道路，明日我带路。100亩地到手。左转转，右转，齐步走，齐步走。听说北边又有动静了。听到汇报，说是鞑靼人探马又出现了。这些鞑靼人总是不消停。持枪，刺，收再来，刺，稍息。生百户后担子重了，巡视带兵操练几乎没停过。今日就到这里，解散。这天气操练太热了。什么东西好香？老爷你偷吃什么？什么偷吃？这是我媳妇做的肉锅盔，弟妹竟还被吃的，真是肉饼啊，太幸福了！我媳妇天大早特意做了6个带营里饿了吃。行了，别嘚瑟了，给兄弟尝一个呗。就知道你会蹭，拿去吧。好吃，脆香肉够味，弟妹手艺没得说。那是我媳妇手艺最好。好啊，净躲这里吃好吃的，太不够意思了，快拿出来分享。来来来，都尝尝吧。我媳妇做的猪肉锅梅，说是川南那边的吃食。这个锅梅好吃，太香了。老爷，你媳妇这手艺都可以摆摊开饭馆了。就是，这锅盔耐放香脆，要是咱们行军打仗当干粮，浑身都能多些劲儿。这话没毛病。媳妇让我带这些来营里，果然有她的道理。你们在吃什么？回大人，这是属下媳妇做的猪肉锅泼，带来垫肚子补充体力的。拿一个给我尝尝。确实不错，外皮干硬不噎人，内馅咸香，耐放顶饱，
这媳妇儿会过日子，当初谁还嫌弃来着？是属下的错。老楚现在知道弟妹好了吧？当初不乐意，如今倒把媳妇儿挂嘴边了。可不是，夸一句弟妹手艺好，他尾巴都快翘上天了。去你们的！这个受伤是边关有敌情。哥怎么还没回来？不等他了，弟弟妹妹都困了，咱们先吃吧。怎么了？边界戒严，全军都候在军营。我是请假回来交代声，马上就得走。是要打仗了？暂时还不至于，只是驻守营中，随时待命。别收拾了，军营管吃管住，我啥也不缺。万一饿了呢？别说了，这糕点耐放，这要看看还是备着啊，别忘。没有了，我走了。路上小心。这是要走？娘，边关戒严，全军驻营，我是百户，必须得去。记住，别冲动，保命要紧。你现在不是一个人了，别像你爹当年逞强。我知道，我会小心的。走了。边关就这样，说不准哪天就要戒严。阿姨百户不一定冲在最先，她从小在军营长大，知道怎么做。边关风声说来就来，才新婚没几天就要面对这种局面，咱们军户习惯了，回去歇着吧，明儿事儿还多。刚适应2个人歇下，又得1个人睡了。没事的，他会平安回来的。没了那个大热炉，睡眠倒是充足。一哥不在，日子还得照常过。就是这里，这就是咱们家新买的100亩地，这得好好翻整一番，荒太久不松土可不行。得找人翻地，这么大面积咱们自己弄不过来。那找多少人合适？30人，尽快清理移灾，快9月不能耽搁。翻整后招10个长工，招这么多人，咱家还有好几个呢。娘，有花才有赚，你们的手工生意我不会让断了收入的。好歹我是22世纪来的，见识总比这儿多。行，都听你的。这100亩地本来就是儿媳买的，活该她做主。咱们找村长帮忙，让他帮咱们出面招人。今天怎么这么安静？往常这时候大家不都在地里忙活吗？确实奇怪。哎呦，累死我了，白跑一趟，啥没找到，哪儿那么容易挖到人参？都跑山里碰运气找人参，怪不得这么安静。找一整天，连根草药都没见着，锄头挖钝了，啥也没挖到。早知道不去白浪费1天功夫。可不是，还不如去地里多干些活。果然人参不好找，人家封家媳妇儿有那个福气。都别走，我正好有事要说。村长，啥事儿啊？是不是又要加税了？不是收税，是好事儿啊！咱们村还能有啥好事儿？封家置办了100亩田地的事儿，你们都知道了吧？知道了。这有啥关系？封家找人翻地，招30个壮劳力，每日30文工钱，不包饭。啥？30文1天？就去孟书办那里报名登记。真的假的？不包饭也不错，去镇上远还不一定天天有活。在家门口能找到活，这可是送上门的好事儿啊！我去，我要报名，都排好队，一个个来。书办我家阿强18了，干活绝对麻溜。我家赵铁蛋也行，力气大得很。还有我家老三。封家请我和村长监工，也按30文1日结算。当书管多年没捞到好处，如今可算有人懂我的辛苦了。您看看，需要拿给丰义媳妇过眼吗？不用了。丰义媳妇说让咱们帮着直接选人，要勤快麻利不事多的，你就按这个标准筛选。行，孟家老2爱偷懒不行，苏家老3毛躁不行，王氏划掉，就这30人吧，您看行不行？可以，都是实在人，总算没拖后腿。大伙儿听着，念到名字的明日一早集合。李大强、赵铁蛋、刘世根。太好了，我被选上了。找村长帮忙，果然省事多了。早一天翻好地，咱们就能早一天种植，一切按计划进行。10月就能收第1批土豆红薯。大片地靠人翻太慢，收割不能总靠板车，我漏了要紧的耕牛。娘，咱们得再置办1头耕牛。耕牛不是找长工了吗？1头牛不便宜，再想想，往后还会置办田产，人力太累，有耕牛省大半力气，加快进度。说得对，没耕牛确实不行，预算够可以买房牛。干脆咱们再买1头骡子吧。还买骡子？骡子力气大，寿命长，能拉物还能拉人。去镇上有骡车方便，收粮菜一直靠人扛板车拉，容易累垮身体。那得花不少钱吧？应该够的，不够我再去山上挖点草药卖。骡车是不是能坐好多人？以后去镇上是不是不用走远路了？是真的，明天去镇上买1头壮牛1头骡子，再配个车架。以后你们想去镇上，咱们就驾着骡车去。嫂子，你看，这地里的庄稼都快旱死了。看来土豆和红薯必须尽快种下了。镇上的牲口室在哪儿？在镇子西头。2位客官，买牲口啊？对，
我们想买头耕牛，1头骡子。您瞧这大水牛，力气大，离地好使。这头水牛10两银子，不还价。这骡子才6岁，正壮年，能用10几年。这头12两。我们能进去看看吗？当然可以，随便挑。嫂子，这牛似乎很亲近你啊。稀奇，这牛脾气挺倔，谁靠近都不乐意，怎么对您这么温顺？连动物也会亲近我，难道木蜥伊能又有变化？上次在深山遇到野猪，那头野猪好像也是冲着我来的。动物不会交流，只是本能亲近我，正好借机会挑出健康结实的牲口。小娘子，您这很讨这些牲口喜欢啊。这头不错，就你了。客官好眼力，这2头都是我这上等好牲口。水牛10两，骡子12两，加起来22两。牙哥，我还要配个车架子，你这有吗？能帮忙安装吗？车架呀，当然有。看你买2头牲畜份上算3两银子。我这车架结实耐用，就是改成马架子也是能用的，正好给您凑个25两整数，如何？谢牙人，我们不会赶车，你能教吗？能送2条赶车鞭吗？行。2位稍等片刻，我先去给你们把车架装上。看好了，赶车呢讲究的是个稳字，我教你们怎么赶骡车，只要掌握了诀窍，往后赶牛车马车都差不多。左转就拉左边，右转就拉右边，停的时候要喊住，手上也要收着劲儿。差不多就这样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，明白了。手别太僵，轻轻带着它走就行。这骡子倒是温顺，往后家里运粮食代步全靠它和水牛了。不错，小娘子上手挺快。2位慢走啊，往后牲口有啥小毛病可以来找我瞧瞧。多谢。有多久没吃过肉包子了？大哥，麻烦给我包10个肉包，10个菜包。好嘞，肉包5文一个，菜包3文一个，一共80文。走吧，回家。今天有肉包子吃了。等等，咱们再去杂货铺一趟。行。红糖1块，盐包1些，绿豆、红豆、黄豆各10斤，粉条、干姜、香姨子、灯油、水囊、麻纸也都装上。咦，哪儿来的骡车啊？那是凤家老二吧？哇，这是凤家买的，那牛得有700-800斤了吧？还有那骡子，看着比黄牛还壮实。这水牛，我的娘呀，得多少银子啊？水牛更贵，加上车架子，怕是得10几两往上了。凤家嫂子，买回来了，买回来了！啥？真买回来了？娘，嫂子挑的牛壮，骡子精神，车架也配好了。嫂子，这牛好大啊！先把牛牵进院墙边，骡车停稳，别堵着路。娘，地里的活儿怎么样了？放心吧，都安排好了。村长他们一大早带人去翻地了，干得可利索了。都没啥我的事儿，我看大家干得挺好，我就带着阿叔回来做手工了。反正请了村长和书办监工，有他们在，别人不敢偷懒。那好，我在镇上买了些包子，咱们午饭吃这个，你再烧个汤或是菜糊糊就可以了。包子，嫂子是什么馅儿的呀？肉包和菜包各10个。哇，肉包太好了！艳芳，那我们先回去做饭了，下午再过来继续做。行，你们去吧。娘，我来炖一锅绿豆汤。今天天气热，下午给地来干活的人送点解暑。行啊，那你打算放多少？3斤吧，主要是喝绿豆水多掺水能解渴就行。雇人翻地虽给了工钱，但送些解暑汤，大家舒心，自然干得实在。咱们的田地也能早日种上这样家。吃吧，别光看着。嫂子，这包子太好吃了，这肉包真香。等下次买面粉，咱们自家做腊肉包，想吃多少吃多少。真的吗？我还没吃过腊肉包呢。娘，这绿豆汤煮的正好，2位婶子嫂子先歇歇，来喝点汤。绿豆汤还有这好东西呢，快尝尝。这绿豆汤好喝，又凉又甜，真舒坦。天热喝绿豆汤解暑，你家媳妇真会过日子。阿旭，咱们去给地里干活的人送绿豆汤。好的，嫂子。娘，我们去送汤了。去吧，路上小心。老二，你赶车悠着点，别磕碰你嫂子。知道了。哎，这地荒的久了，翻起来还真费劲。可不是，不过大家挺卖力，估计今天能翻完30亩。村长，孟叔，
你们这是？嫂子给大伙熬了绿豆汤，井水冰镇过，让大家喝一碗解暑。绿豆汤。热天干活辛苦，我煮了点汤让大伙歇歇吧。哎呀，风姨媳妇儿，你这真有心了。大家都过来歇歇。喝绿豆汤，没听错吧？咱们今天有口福了。没想到开工第一天就有绿豆汤喝。大家都带碗了吧？排好队，1人1碗。这里面怕是放了糖吧？喝起来甜滋滋的。不得不说，封家办事真大气，不仅工钱高，还管绿豆汤。可不是，这待遇比镇上强，离家近，以后还招人我还来。按这个进度，3天能全翻好，再用2-3天移植授苗。阿旭，咱们回吧。嫂子，我想留下一起干活，反正在家没啥事儿。行，那你留下吧，早点回来。好，嫂子，你赶车回，我干完跑回就是。已经发芽了，照这个速度，再过2日就能出土见光。种子的数量不够，想全部种满，至少还需要25斤种子，差了一半，只能用异能加速了。红薯藤能扦插，土豆块能分芽块，后面红薯藤长出来也不能浪费，可以多攒些银钱，买些荒地接着种。邻里乡亲帮衬不少，也能分些藤苗给相熟的人家。这些藤苗来的有些突然，总得有个稳妥的说法，不然就说上次赶集时胡商提过镇上会有成苗，我担心种子不够，再去买一批。明日就按计划行动。娘，我今日想一个人去镇上一趟。你要一个人去镇上？嫂子，还是我跟着你去吧。放心吧，我知道路，驾着骡车也方便。我一个人去是怕种苗太多占地方，要是咱们俩都去，回来车上装不下怎么办？再说水牛买回来就得尽快用上。阿素，你会赶水牛，今日就负责把水牛牵地里干活，旁人我不太放心，万一伤着牛就麻烦了。现在旱情越来越厉害，早点把种苗移栽进地里，咱们也能早点收。阿叔，你就在家里带着婶子嫂子他们做手工活，距离下次管集没几日了，咱们也得赶一批出来。好，我听嫂子的。娘，如果午后我还没回来，你就再给干活的乡亲熬一锅绿豆汤，照昨日那样煮就行。行吧，既然你都规划好了，那你自己多注意安全。放心，我以前在府里学过一些防身手段，事情办完我立马回来。走吧。刚穿越那会儿，催生一株野草都要费不少时间，现在不到1个会儿就能结出果实。不管是不是成亲后发生了变化，异能能变强，于我就是好事。他这是感觉到木系异能的气息了。异能升级带来的惊喜比我预想的还大，土豆1/3，红薯2/3，100亩地能安排起来了。哎呀，不许再吃了！果然，这深山里藏着不少东西。